宋铁根，时间到了，货呢？顾总，铁手城那边出了点意外。意外？什么意外？他的船空着回来了，整个码头都知道了。你让我等，就等来这个结果。顾总，再宽限几天，我正在想办法。想办法？你就是这么尽力的，连个鱼都捞不到？3天，3天后我要看到货，否则违约金600万，1分不能少。600万，600万！宋铁根，你知不知道咱们欠了多少钱？顾总那边600万违约金，铁手城那边15万，还有油欠船租，加起来650万了。宋铁根，你不是说跟着你能吃香喝辣吗？现在呢，欠了一屁股债。老婆，再等等，我正在想办法。想办法？你想什么办法？宋海生走了，铁手城也失败了，你还能找谁？我不管了，3天之内你要是拿不出钱来，我就把你的船卖了。船，卖船。宋三叔，我工资呢？还有我的油钱5万，一并结了吧。各位，再宽限几天，我现在手头紧。宽限？你欠顾总600万的事儿，整个码头都知道了，你还有钱还我吗？没钱还？那这些东西我先拉走了，抵债。宋三叔，你现在是什么情况你自己清楚，最好老实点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。完了，全完了。